我每个都想喝一口嘞。看那腮，哇老哎，跟你们讲啊，这边的食物很不卫生啊，老哎，害我要老腮了。开玩笑归开玩笑，在此我祝大家新年快乐，心想事成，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还有，记得给订阅 Olly Yun 的书。拜拜。